喂，是小王吗？你上次给我安装的空调它不热呀。未来时1号楼，进，开着门呢。啊，你好，是贺总吗？是，你给我看看你安装的这个空调，这真是不热呀，一点热风都没有。你看你卖给我的这空调，有风一点都不热，热风在哪里呀？我怎么找不到啊？贺总，您别着急，我来帮您看一下吧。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普及一下风机盘管吹不出热风的原因之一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取下风机盘管的外形过滤器，也就是咱们的过滤球阀。然后呢，我们用扳手把这个位置拧开，拧开之后呢，里边有一个过滤网，我们把过滤网取出来，把过滤网里积攒的垃圾清理一下，用清水冲洗，然后重新放回到过滤球阀里，把过滤球阀安到风机盘管上，这样我们的空调就可以正常的吹出热风了。